待蓝忘机收拾妥当，魏无羡拍拍手，抹掉嘴边的碎渣，接过他递过来的水，咕噜下喉，一屁股坐上刚被整理好的石床，盘起双腿，拍拍一旁的空余，示意蓝忘机坐过去。蓝忘机略一迟疑，仍是几步上前，隔着一人的位置坐下，问：何事？魏无羡也不跟他废话，张口直说：有几件事想请韩光君帮帮忙。他依旧是一副吊儿郎当的模样，语气却少有的郑重。蓝忘机不由得绷紧了背。你说，我尽力而为。一言九鼎的韩光君说尽力而为，肯定就是没问题了。魏无羡吐了口气。第一件事，希望蓝氏可以收下温情一支，找个地方安顿他们。这些温家人手上没有一点血腥，且在射日之争时救下许多性命，他们是无辜的，不该受百家如此苛责。乱葬岗终究是不宜居住，温情一支大多是老弱病残，更是不能在这里多待。魏无羡不是没想过找个偏远地方偷偷将他们送出去，可一来他们体力有限，又没有足够的银两，跋山涉水不一定能撑得下去；二来百家眼线遍布，谁也不能保证他们未来会不会被找到，到那时自己已经没办法保住他们了。找个可信之人将他们安置在眼前，化整为零，才是最安全的方法。蓝忘机也是心思澄明之人，自然明白这个道理，点头应下后轻声道：你毅然无辜，不该受百家如此苛责，不过怀璧其罪，被心怀不轨之人觊觎。魏无羡一愣，随即垂手低笑一声。果然蓝湛就是蓝湛，还是那个明辨是非一本正经的小古板。他捏着下巴不去接他的话，继续道：那说第二件事，因虎符不认主，怨气极重，必须销毁。以我的能力，最多只能销毁一半，还有一半须得请几位蓝氏长老帮帮忙了。没了温情一支的牵绊，魏无羡也无需这伤敌1000自损800的震慑之物了。上回他也是亲眼见到师姐身死，才心神失控，不管不顾合了2半阴虎符，造就了那一夜尸山血海。现下既已有力挽回，他自是不想再造那般深重的血债。这一条抹去杀孽，乌苏蓝氏定是义不容辞。魏无羡肯主动请求销毁，想必蓝启人也会对他有所改观，定是乐意至极。蓝忘机一点头，正欲开口，洞门前探出个小脑袋来，见被瞧见，小团子撒开脚丫子跑进来，扑腾着小短手朝蓝忘机张开，被魏无羡半路截胡一把抓进怀里摁住。羡哥哥，痛！有钱哥哥抱！阿苑的小脸在魏无羡手里被他搓圆揉扁，苦不堪言，不住挣扎往外逃。蓝忘机叹了口气，将他从魔爪下拯救出来，理正衣襟，问：换我们何事？阿苑被捞出来就抓着雪白的衣料不放了，奶声奶气道：秦姑姑喊你们去吃饭。夜色笼罩，皎洁圆月攀上枝头，余下点点星光余晖朦朦胧胧闪烁在如墨的夜空中。小屋外红龙高挂，映着隐约露出的暖黄灯火，悄然散去满山阴气透出的诡谲。魏无羡提着阿苑和蓝忘机走近，被众人拥着入了上座，随后一道道平日里绝不会有的菜肴被端上长桌，其中几个红彤彤的盘子特意置在了魏无羡的面前。穷得叮当响的夷陵老祖眼睛都直了，今天怎么这么丰盛？难道就因为蓝湛来了？温情端着2坛酒，哐当砸在他面前。对，要不是沾了蓝二公子的光，你以为你有这口福？魏无羡当即扼腕痛惜。温婆婆笑呵呵地解释：这都是蓝二公子从山下带回来的，我们不过热了热，摆上盘而已。要说，也真是我们沾了蓝二公子的光。蓝忘机眼睑微垂，余光瞟向一旁口水都要流下来的魏无羡，淡淡道：分内之事。魏无羡此刻可顾不上他说的什么分内之事分外之事，抓起筷子就招呼：沾光沾光，感谢韩光君投喂之恩，都别干坐着了，赶紧动筷子。来四叔，喝酒。说罢他倒上几碗酒，分给坐下几名男子，
第一个伸了筷子，还不忘朝蓝忘机解释：“蓝湛，你不喝酒，我就不给你倒了。吃菜，吃菜。”那红彤彤的一块肉入了嘴，魏无羡身形一僵，嚼了嚼滚下肚，又夹了一块塞进嘴里，后又端起碗猛灌了一大口酒。蓝忘机见他神色有异，放下筷子问他：“魏婴，可是不合胃口？”魏无羡呼了一把水渍，半晌低笑出声，脸上扬起明媚的笑意：“不，怎么会不合胃口？我就是有一段时间没吃到云梦的菜色了，一时有些感慨。”这一桌子菜都是蓝忘机从夷陵小镇上一家云梦菜馆里打包回来的。闻言他心头一紧，薄唇紧抿，虽还是面无表情，却让人看出一副做错事的委屈模样。魏无羡立马撂了筷子去哄人：“哎呀，蓝湛，我没事的。说真的，这味道我倒想念的紧，多亏你今日带了回来。话说云梦好吃的可多了，有机会我一定要带你去尝尝，到时候韩光俊可要赏脸啊。”魏无羡原本只是张口一说，想到之前自己每回邀请都被这人拒绝，不由得悻然闭了嘴。谁知蓝忘机听了这话，竟是缓了神色，像是对得到的什么承诺的郑重回应：“我说什么了？不管了，哄好了就行。”蓝忘机此人走到哪里都背着那3000多条家规，吃饭时绝不开口。好在魏无羡是个热闹的，一顿饭吃下来，倒也气氛融洽。用完饭，魏无羡双手一叠放在后脑勺上，哼着小曲，慢悠悠围着屋外走上一圈，检查他设下的禁制和法阵。蓝忘机便亦步亦趋跟在他身后，两人披着如水的月色，一前一后走着，走失的叫吼被隔绝在外，空气中只流淌着熟悉到令人心颤的旋律。蓝忘机停下脚步，极力维持着平稳的声线：“魏婴，这首曲子，你竟还记着吗？”魏无羡回过头，疑惑地看了他一眼：“这首曲子怎么了？”末了他抓了抓头发，了然笑道：“是不是很好听？我也觉得。说起来，我也不知道自己是从哪里听来的，但好像已经过去很久了。哎，这曲子很像你们姑苏的调子呢。”蓝忘机轻吐出一口气，不知该说他记性好还是不好。魏无羡没等到他接话，倒也不在意，又似想起什么一般，一拳头捶在手上：“蓝湛，你给你自己买被褥了没？”蓝忘机一怔，摇了摇头：“没有。”魏无羡一副我就知道的表情：“那就只好委屈蓝湛你跟我挤一挤了，左右也不会住多久。”闻言，蓝忘机薄唇一抿，想起白日这人对温情说的话，不禁气结，想来不过是他随口的一句玩笑话，心中失落更甚。可这人接下来的话，却让他所有的情绪清扫一空，大脑一片空白。魏无羡走近几步，在他面前站定，清浅的月光洒下，更衬得他五官精致立体。刚刚还有一件事，差点忘说了，蓝湛，我要跟你回姑苏。皎皎明月，清浅银光遍地，落在谁的心上？两道修长身影对立而望，一人白衣飘然，若遗世独立；一人笑意飞扬，如古灵精怪。远远看去，绝对是一幅月下幽会缠绵的缱绻画面。如果那位白衣仙人没有瞪大双眼，一副难以置信的表情的话，魏无羡难得见他这般破裂的神色，不由得尴尬地咧了咧嘴角。蓝湛，你不是不愿意吧？蓝忘机立马回神：“不是，只是太过震惊到怀疑自己是否出现了幻听。”魏无羡被他陡然提高的声音吓了一跳，摸了摸鼻子，挑眉看他：“那就是愿意喽。”蓝湛啊蓝湛，你反应这么大作甚？我不过是想去找你兄长和叔父说说温情他们的事，说完了就走的。虽然蓝忘机已经答应了会帮忙安顿温情一之，但即使是姑苏蓝氏要收下这群仙门百家眼中的温氏余孽，也要承担不少的压力。魏无羡虽是个厚脸皮的，但也不会在这种事情上让蓝忘机一力承担。再者姿势体大，他也须得确保没有丝毫意外发生。原来是这样。蓝忘机垂下眼睑，眼下眸中一闪而过的失落。交给我便可。魏无羡拍拍他的肩膀：“知道韩光俊你没问题，但我怎么好意思看着你劳心劳力，自己闲躺着呢？”
蓝忘机淡淡瞥了一眼搭在肩上的那只苍白的手，问：何时动身？过几天吧。魏无羡就着这个姿势推着他往前走。等我把精灵的满月礼做好再说。快亥时啦，蓝湛，再不休息可就要破镜了哦。